知识、勇气，还有成长的信念，这些都是被选来制造完美人类的必要成分。但是玛丽马克不小心在调制的配方里多加了一种成分——化学物 UFO。因此，飞碟有一点就这么诞生了。发挥他们特殊的超能力，玛丽马克献出了他们的一生，打击舞曲，还要对付邪恶的坏蛋。今天你有点无聊吗？邪恶的坏蛋，有一点难过吗？有一点想睡觉吗？有一点散散吗？有点抓狂吗？飞碟有一点。1:07，我说啊，为什么人的发音会变成这个样子呢？我自幼在台湾长大，是的。为什么讲话会有很奇妙的腔调呢？难道你没有听过孟母3000耶？会跟着环境改变的耶。You can see my heartbeat tonight. I can take the heat, baby. Best believe that's the moment I shine. 'Cause every romance shakes and it bends. Don't give a damn. When the night's here, I don't do tears, baby. No chance. I could 但就算孟母3000啦，就算我可能现在比较喜欢这样的发音，回到我的家乡，难道不应该用我家乡熟悉不是熟悉的语言吗？不应该用我家乡熟悉的口音吗？那您必须先想一下耶，他真的是在他的家乡录的吗？ Lately, I've been moving close to the edge. Still be looking my best. I stay on the beat, you can count on me. I ain't missing no steps. 'Cause every romance shakes and it bends. Don't give a damn. When the night's here, I don't do tears, baby, no chance. I could dance, I could dance, I could dance. Watch me dance, dance the night away. My heart could be burning, but you won't see it on my face. Watch me dance, dance the night away. I'll still keep the party running. I wouldn't get out of place when my heart breaks. 刚好呢，一开始提到了口音的问题。那虽然呢，两岸呢，算是同文同种吧，但经过了时间的发展之后，所以两边还是有一些不同的，包括字体上面中国用的是简体字，然后我们台湾呢还是继续在用正体字。然后呢，他们也有一些词语，然后还有一些发音会跟我们慢慢开始不一样。词语方面，大家应该要知道，我现在临时要我举例，可能大家会瞬间举出更多啦。那我今天想讲的就是发音这个部分。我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台湾人在学界跟政界很喜欢讲企业，企什么企？这个字明明念气，为什么要讲企业？为什么？那企业是没有道理啊！这个字这个音都没有任何的来源的依据啊！为什么要讲企业？为什么？你说如果今天呢，我们开始讲俄罗斯，我举双手赞成，因为我觉得本来就是台湾误读了，就是那个字本来就念俄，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台湾念俄罗斯，你们要念俄罗斯，我觉得很赞很赞，正音啊，或者你们要念法国，我也觉得很赞啊，就是把那个法这个音，就是把它缩减一点，定型一点，就那个法国那个法哪来的这样子。但是企业这件事我真的过不去。难道未来我们也都要一起携手共进吗？携手共进，就是在中国呢，念那个携带的携，你有没有携带一些什么武器？还是你们要像就是在中国长大的西兰一样，然后明明那个字是金翼席，在台湾就是念席嘛，就是金银铜铁席的席，他就是很坚持要念西兰。难道要变这样？They just don't understand. And when they try to stop me, just know nobody can. You're still gonna be my. 刚刚那个企业呢，我就想到有一些主持人就是很爱讲企业。我就想说，是不是受到那一些看起来很有公信力的主持人影响，然后下面人就觉得说，他都念企业了，那应该是企业哦。
我觉得最可怕就是这样，就会被他带走，因为他就是有那个形象在嘛，所以他说了什么就觉得应该是要那样发音才是专业跟正确。那我之前去学校大学的时候，然后不得了，好恶啊，好可怕啊，好可怕啊！今天中元节不要这样子好不好？然后呢，听他们学校的教授在讲话的时候，也是哇，中国用语不只是发音跟用词连发。然后我心里想说 ，what？ 就是你们哪学来这些东西的就你们的生长背景？抖音吗？抖音吧，我真的不理解耶，我真的不理解耶。完全不知道，然后当然影响到就是所有他们的学生，就是你在没有很有意识的情况下，都觉得没有啊，我大学教授都这样讲啊，他们上课都这样教，那一定是对的吧？所以就是他们讲话也会变那个样子。我想，哈。当然呢，我觉得现在在网络上面呢，有一些会一直抓说，这是中国用语，这是中国用语，然后就是支语警察，我觉得要做到那样就有点太过分了。支语警察很疯对，那个真的有点疯。那个除非你很确保你每一个用语的考究都很清楚，然后你坚决不用。他们才不是嘞，他们都是抓到小辫子就乱讲。就是那个时间有点闲，我来网络上抓那些人，骂，然后消气。对，但是语言本来就会，当然我现在说这个语音这件事情本来也都会改变的，就像牛仔裤、牛仔裤吗？对，有很多东西以前我们在讲褪色，现在其实就是褪色了，它不会再给你一些很奇怪的音这样子。我那天还有讲了一个什么，然后我也很惊讶。现在想不起来，不过字形啊、字音上面都会。譬如说，以前你只要写一妹，是一定会被圈起来说没有这个用法。现在可以用一妹了。现在可以用一妹。为什么？那就是现在其实只能用一位啊。本来就是啊。对，但是现在是可以用一妹的。那我以后也不能抓人家了。不能抓人家，对啊。因为我小时候这个被抓过非常多次，对我被扣超多分，扣到就是我印象深刻，我被抓到就是老师会用我的名字来提醒，对，所以我这个真的是我过不去啊。然后语言本来它就是有机的，然后它就是会改变的，对。那当然就是在那些就是企业这件事情，就是企业，我刚刚就是心里就是有浮现一些人，他就是很爱讲这个啦。当这个正确的事情还是正确的时候，你一直在做错误的事情，然后当它变成普及之后，也许未来的确它就会生出一个起的音，因为大家都那样念，比如说西门町。大家都念西门町，我们就顺从民意，就让它变丁吧，这样子。可是这个没有道理啊，真的没有道理耶，这也不是这没有道理耶。Okay, I love you and I miss you so much. Okay, bye. 欢迎来到今天的飞碟，有1点15分。我是欧马克，我是玛丽。您为什么今天戴银眼啊？因为我今天去剪头发，剪头发的时候如果戴眼镜的话，会看不到设计师剪了些什么。当然你不喜欢那种就是先脱下眼镜，再戴上之后可以看见崭新的自己那一瞬间。会没有安全感啊。也可以啦，也相信啊。我之前也是这样啊，但因为今天晚上还要染头发，染头发就是后面那个。就是你染头发，你眼镜也是要脱下来。那你染头发，眼镜要脱下来，我是不是什么事都不能做？除了听 podcast 之外。所以如果我想滑手机的话，我是不是一定只能戴银眼呢？是的。没有戴隐形眼镜的人真的会发出一些很蠢的问题。怎样？就那一天陪白雪就是去买那个隐形眼镜，他就拿了一盒，然后就说：“你拿右眼不拿左眼嘛？”他说：“我真是怎样？不知道跟这种没戴隐形眼镜人说什么。”所以他2只眼睛的度数是一样的，是不是？
不一样哦，所以他就拿2盒就好了。然后我想说，哦，怎么不是双数，还是反正我就真的是没买过隐形眼镜。我说，哦，原来都没有在分，这排是专门买左边眼睛的，哇，这排是要买右边眼睛的。哦，不是，你们是单纯的纯抓数字啊。如果可以这样分左边眼睛跟右边眼睛的话，我觉得最开心的应该就是隐形眼镜制造商啊，因为他们可以赚更多钱。哦，对啊，我觉得真的是哇，这个全新的世界，全新的世界。嗯。我刚刚说到这个语音问题啊，然后还有人就问说，那到底是任贤齐还是任贤齐？任贤齐啊，任容萱。然后我刚刚想到这些名字以后，我突然觉得，是不是以前在台湾，大家觉得只要是名字都应该用4声？像我刚刚说的，俄罗斯要念俄罗斯，法国要念法国，任贤齐、任家萱要念任家萱，但是为什么？我没有学过这个规则啊。对，就是刚刚简单的归纳而已啊。哦。但是应该是念2声啊，任家萱。就跟华跟华不是？对。后来就以艺人自己怎么讲他的名字为主，这样。所以这也是一个例子啊，本来就应该念华，但是到了名字上面又变化了。可是他本人就只说他叫，比如说陈嘉桦啊。对啊，就到名字上面又变4声了嘛。我是不是今天发现了什么不得了的规则啊？是不至于到这么夸张吧？但今天的来宾，我想他的名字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因为他本来的4声就是4声，本来的3声就是3声，他是 Howard Lee 李浩伟。待会呢，他会来到现场为我们带来他的第2张全新创作专辑，叫做《Fly Machine》。我留了个房间，在我的脑袋里面，别在我想你的时候走远。你说了很美，想要坐在云的边缘，仿佛我就是你的全世界。刻在心底，爱，把你刻在心底，爱，把我的心折起来送给你。Such a wonderful day， 把你的情紧紧抱进怀里。Such a wonderful day， Such a wonderful day， 这一刻只想和你度过。这刻的意义就是你陪着我。Such a wonderful day，
Such a wonderful day, such a wonderful day. 你把所有的孤单，你把所有的孤单两手带进，推起所有的彷徨，把我的心折起来送给你。Such a wonderful day， 把你的轻轻轻抱进怀里。Such a wonderful day， such a wonderful day， 这一刻想你度过。这可能已经是一辈子我。在1点26分 ，Such a wonderful day 的今天呢，欢迎我们的李浩伟 ，Harley。Hello， 大家好，玛丽好，马克好，你好，嗨。好，这个今天是我跟李浩伟的第一次初见面啊。因为上一次他发上当他来的时候，那一天你也不在，不知道为什么忘记了，之前都没有缘分凑在一起。所以今天是我第一次认识李浩伟的时间。之前呢都是听音乐，然后这一次呢是第2张的全创作专辑，叫做《Fly Machine》。是的，一开始就放了《Fly Machine》，所以就请大家请李浩伟跟大家介绍一下，为什么这张专辑要叫做《Fly Machine》？是因为这首歌吗？还是因为有什么样的原因呢？其实一开始我想要叫 Silver Lining， 对 ，Silver Lining 是指我那时候看到一句谚语叫做 "Every cloud has a silver lining"， 然后觉得这个正向的感觉，我觉得很有 feel， 所以说原本想叫这个名字，但是后来我就是边写嘛，然后边制作这张专辑，然后写一写，发现自己的创作其实不是每一个都这么的符合这个，对，不是每个都这么正向，不是每个都符合这个主题啦，所以说我就想说，就先放着好了，然后也不太知道新专辑要叫什么名字，然后到专辑制作的中后段的时候，那个时候就写了一首歌叫《Fly Machine》。然后我就觉得 Fly Machine， 我觉得这个字，这个主题好像蛮适合，放在我的专辑，然后当做我专辑的名称，因为我觉得这个词很中性，它可以容纳所有像是不管是好的心情或者是坏的心情这些创作。对，那我觉得也是有点像就是比喻说，我觉得我这3年在制作这张专辑的时候啊，其实很像一只小飞机，就是飞机在飞行的途中一定会遇到一些乱流，然后一定会可能很紧张，或者是看到一些只有自己看得到的风景，到平流层上面平稳飞行这样。那我觉得这张专辑我主要想要传达的是，不管是阴天、雨天还是晴天，都要持续飞行，这样。持续很重要的，没错。好 ，Fly Machine 真的耶，这样说起来，好像 Fly Machine 蛮中性，主要是之前我没有想过它是一个中性性的词，那个因为 fly 会给人比较正向的感觉，就好像往上飞或者什么，可是 machine 就会有一种科技焦虑在其中，对工业感，对，两个合起来就平衡一下 Fly Machine， 没错。好，等一下，我们先来听听这个 Fly Machine， 然后在 Telegram 上面的群组，大家也可以说说 Fly Machine。飞行机器这件事情对你来说是不是真的蛮中性的？还是你觉得有偏正向，还是偏负向一点呢？的确，你刚刚在说那个，就像飞机在飞嘛，有时候是平稳的，有时候是乱流的。因为我听这张专辑的时候是上礼拜，然后上礼拜的台北天气非常不稳定，它可能突然暴雨，然后突然下1秒就是太阳又出来，所以那时候我在车上听的时候就想说，天哪，是个气象预言家嘛？因为刚好你的曲序就跟着我的，那就是我开车就一路真的是先暴雨，然后再太阳，然后就顺你的歌想说。这是太搭了，天气之子啊！
好那刚刚一开始有说本来想要叫 Silver Lining，那所以一开始已经用 Silver Lining 这个概念做了半张了吗？对，就是做了一个怎么说呢？就是我其实有发2张 EP 在 Fly Machine 之前，对，然后其实发 EP 的用意其实主要是想要把，这张专辑的理念完整一点，这样子，对，就是我把最具代表的2首正面歌曲放在 Silver Lining 里面，然后把比较忧郁、阴暗一点的。安静一点的歌曲放在另外一张 EP 叫做 Moon Hollow 月晕，然后就个别代表了我这段时间不同的心境啦，这样。哦，哎呀，现在我听到这首歌曲呢，就刚刚说到了天气之子的天气。那当时为什么会做这首歌呢？这首歌其实我觉得蛮特别的，就是这首歌是我这整张专辑做的第1首歌，写的第1首歌。然后这首歌是我有一个很强烈的感觉，是我想要把身上的壳给退掉。因为我感觉我第1张叫做 Diamond in the Rough 嘛，那 Diamond in the Rough 就是一个未琢磨的钻石的意思，然后它是有点硬的，然后我有点想要改变这件事情，对，所以这首天气其实我用了一些像是冰山变成海，或者是像是心中的秘密啊被解开，然后有一些恶意变成善意这种转换，然后用天气去比喻，我希望用这种方式能够把可能我的身上的一些壳给退掉，这样子。对，那我要问问你有什么秘密？我有什么秘密啊？坐着尿尿吧。坐着尿，这不是秘密，这个需要给你一个掌声鼓励。然后还有恶意怎么可能变成善意？这个中间的转换应该是需要很大的一个突破吧？是，但我觉得如果不往这个方向去想的话，这件事可能会很难发生。所以里面我有提到爱上吧这种奇迹，因为我觉得恶意变善意是非常困难的，我觉得这是需要一个非常大的可能转念吧，对啊。所以你之前是比较容易感受到这个世界的恶意的体质吗？不，他是丢出恶意给这个世界的人。我觉得都是，假的？没有啦，没有那么夸张啦。只是如果我一直在想，就是如果你一直有一种可能很负面、消极的一种状态的话，其实你相对的话，你对外界其实你接受到外界多半是恶意的吧？没错，就是你的眼睛看出去是负面的，当然就是你看到的都是负面的。但你会觉得这个情绪创作可能蛮重要的，可能就马上丢给你的创作伙伴嘛，那个就毫无保留就丢给他。你是说写这种比如说这些词？对啊，或是你当下的情绪的时候。我发现我一开始创作第1张的时候，我觉得我的创作习惯都比较偏向是单纯的情绪。对，因为我也还有玩一个乐团，然后我其实在创作这些歌的时候，其实很多都是往一种非常情绪化的方式在走的。对，我是到，因为我这一张给自己的期许是我能够好好的解释我自己的作品。对，所以说，因为我觉得原本对做音乐的理解比较像是词曲，然后编曲，然后就是音乐上的这些东西，然后制作专辑，然后叭发出去就没了。可是其实我发现不是这样，好像是你发完之后，你身为创作者，你还要再为你的歌曲去做一个诠释，就像你现在做的事情，就是我会一直问你说为什么怎样。但如果你本来只是情绪的话，你可能就我都写在歌里，你可以自己听那就是爽啊，然后嘞，然后对，然后愤怒啊，对，然后我就觉得那样有点可能，我就想要挑战自己这样。OK。好，现在我们刚刚听到了天气，然后现在听到 Clouds， 就是他之前收录在他的 EP Silver Lining 当中，也是就的确跟他原本的想要做的 Silver Lining 有关系，因为 Silver Lining 就是在云旁边的那一条细线嘛，银边，对，那个银边。然后之前其实 Moon Halo 也是，就是那个月晕跟银边，就觉得你是不是对天上就是会发出微光的东西非常感到有兴趣？对，其实我。因为这张专辑蛮久了，3年。然后我在最一开始写这张的时候，那时候遇到疫情，然后我家有一个小阳台，然后每天下午或者是起床，我就会
打开阳台，然后就坐在那边，然后开始看天空，然后持续了蛮长一段时间的。你就什么也不做，就是坐在那边看天空这样子。对，就因为已经到一个地步是，就连滑手机都觉得很无聊了。哇哦！然后就是一直在看云啊天空，因为我那时候我家里出去是那个淡水河这样，然后我就一直在看这样。哇，这个当一个人说出来说已经觉得滑手机真的很无聊的时候，这时候我就必须要关心一下你的情绪状况，就是那时候是不是情绪非常非常的不好？我那个时候吗？对啊。我觉得关起来，我觉得没有，我觉得那时候没有。对，只是就是觉得看着外面的天空，我觉得心情会变得非常好，很平静的感觉，很平静啊，然后很漂亮啊，跟大自然接轨的感觉。对，好，然后呢，这个到了中段的时候，为什么这张专辑呢会转向，然后又选了这一首歌当做一开始的主打歌，被我们听到就是《狼》这首歌。狼这首歌，我其实觉得这首歌很特别，就是这首歌我在写的时候，其实是有一个很强烈的感觉，是我觉得我自己很孤单，然后我觉得我好像没有办法被理解，对，然后为什么会这样？因为其实这首歌是一种。我在写的时候，我觉得我想给大家的感受是一种很强烈的反差，就是明明是一只狼，但是那只狼却没有办法融入狼群，然后明明是一颗石头，但是它却没有办法找到另外一颗石头。对，这是妈的多重宇宙吗？不是，这是石头，它没有怎么讲？我觉得我一直在狼跟石头之间做一个切换嘛，因为很常的时候，有人会跟我说：“你的状态差好多就是我上次看到你的时候，跟你现在的样子，你完全是不同的人。”然后我自己其实没有办法很客观的看这件事情，对，但是我能隐约感受得到，在这件事情的转换当中，我会渐渐的感到很孤单，这样子，对，因为我在面对可能家人的时候，我就是一颗石头，对，那石头就是可能比较稳重，哔哔叭叭不，然后如果面对朋友的时候，我觉得我比较像一群狼，因为我们一群我喜欢就是跟朋友在一起，我朋友他们 Wolf Pack， 就是我们很酷，这样，然后总而言之，我觉得有时候在朋友之间的争吵当中，我觉得我会没有办法，我会有点受伤在这件事情上面，但是不是刻意的，就他们不是刻意的这样子。然后我觉得在这种反差当中，我觉得最容易感受到就是不被理解，这样对。然后在不同的环境，不同像家长有家长的烦恼，朋友有朋友的烦恼。然后不同朋友有不同的烦恼，然后这些意见来的时候，我觉得很像迷雾。我觉得我会陷在那个迷雾的漩涡里面，然后迷失自己这样。所以这首歌的情绪那个时候是迷茫、迷雾。对哦，那爸妈呢？就是在家人当中对你的理解足够吗？理解你是一个石头吗？我觉得有，因为我其实自从我搬出去之后。我搬出去也6年了，然后比较少跟他们见面，然后我都可能在做音乐或者是就在做我的事情，然后其实也比较少跟他们聊天，所以有时候我觉得他们好像不太真的知道我在干嘛，对，或者真的认识我在干嘛。然后我现在就是有在慢慢的就是每周回去吃个饭对。那你有告诉他们说，这就是我的音乐，你们来听听我的音乐，因为我觉得这件事情很难你是说请家人来听自己的作品？比如说我写了一本书，说来请读我的书这样子，然后或者我做一首歌，来请听听我的音乐，对，其实。我觉得我爸妈都蛮理解我做这件事，所以他们会蛮主动的在搜寻你 follow 这件事情。哇，蛮好的，幸运的。
今天呢，在飞碟有一点来到现场的是李浩伟，带来他的第2张，也是2023年的全新创作专辑《Fly Machine》。你现在收听的是飞碟有一点，在每周一到周五的下午1点钟到3点钟，我是欧马克，我是玛丽。我们等一下呢要进一段广告工商服务，然后当然呢，如果大家对于李浩伟有什么样的问题啊，喜欢他唱什么歌啊，或者你想跟他反映什么事情啊，想要反映什么事情？对啊，就是难得有机会，你也是可以利用我们 Calling 专线啦，0223639955，0233999955，或是利用我们的 Telegram 群组 DEARMARCY Dear Marcy。我想我一直都在逃避着我的真心话，想法一直在转，却没听到心跳动的笔画，只想着往前走，时间太汹涌，我想听到你的真心话。听你说的不一样，看你所有的想象，抱歉时常把你给屏蔽掉，好久不见的讯号被干扰，也许是我执着的不再是梦，也许自然成习惯的就是我，我看不清楚像没方向的地图，不确定的讯号在我脑中阻断了回路，我想我一直都在逃避着我的真心话，想法一直在转，却没听到心跳动的笔画，只想着往前走，时间的汹涌，我想听到你的真心话。我想听到你的真心话。1点45分，现在呢，在飞碟有一点，我们的来宾呢是带来他的第2张创作专辑《Fly Machine》的李浩伟。我是欧马克，我是玛丽。刚刚已经Howard 已经说了，就是要听我的歌这样子。是，但你有把握你可以讲出真心话吗？我有把握。真的吗？真的。那如果今天就是你的朋友也做出了什么东西要丢给你说，Howard 帮你看一下，然后你都会很老实的跟他讲吗？哦，我会。真的啊？我会。但是我其实还蛮诚实的，会给他们一些建议的。好，那些建议会像是什么？像是我觉得我第一个听到的会是，因为我是唱歌的嘛，对啊，所以我第一个听到的会是一些咬字或者是vocal 的建议 ，vocal 的对一些制作上的东西，对， okay. 看 vocal 的拍子或情绪有没有准这样，然后再来可能就听曲风啊，然后听速度啊这样子，听速度跟调性，对，因为如果速度太快太慢的话，其实都有差，对对，表达情绪都有差。但一首歌你自己做出来之后，你会自己调速，然后唱看吗？那个速度你怎么决定的？哦，我其实在一开始就会去玩这件事情，就是我唱歌，我写歌的习惯是，我会。我真的是很糗就是我那个时候在阳台写歌的时候，其实我会拿一张板子，然后插我的谱子，它上面有一个扣子，然后我插在那边，然后拿着吉他开始边弹边唱这样子，然后去抓一些和弦，然后有时候加快，有时候放慢这样子，然后开始有感觉的时候，我就会写在那个板子上面这样子，然后我觉得在那个时候就去试速度是最好的，对，就是在一开始的时候，甚至换一些和弦，然后玩不同的变化，对对对，所以也是和弦先行，然后再开始想我要填什么词进去这样子。我的词跟曲通常都是同时出来的。我也开始有听说过这样的说法，就是说好像如果是一起出来的那个东西会比较重。
就是比较重，比较黏吧？对，比较黏，比较黏，对。如果先有曲，然后再要去填词的话，有点痛苦，就会好像被限制住，就是你的词要跟音符走。然后可是如果就要想到一些声韵吧。对。然后如果先有词，因为有些人可能像娃娃魏如萱，他可能都是用词来写来带歌的，所以等于是音乐为了他的词服务，就是他的字怎么走，然后他的音就影响到他的音乐怎么走这样子。是，所以你每次都是直接差不多，有没有试着想要用其他的方式做出来过？其实我有时候会突然想到一句话，或者是想到一个旋律，我就会把这些小零散的东西记录下来，这样子。对，就是例如说，我有一次骑车骑在路上，然后突然就想到一段旋律，然后就停在路边，然后开始拿那个语音那边补字卡补字补卡字这样，对，然后不然就是想到一段词，然后觉得这一段词很美很棒，我就会把它记录下来，这样子，对。刚刚我说到了这上一张的这个 EP 啊 ，Silver Lining， 或者本来想要当这张专辑的名称，然后说觉得这个太正向，那个银边，但 Silver Lining， 我想想看哦 ，Silver Lining 它其实有中文啦，就是我们都可以很了解的那个故事啦。然后它虽然英文是2个字，可是它的中文是8个字，就是塞翁失马焉知非福，有一共8个字。大家好，推出第2张专辑《塞翁失马焉知非福》，所以它的正向也不是你想的那么正向，因为它毕竟你知道塞翁失马的故事吧？我知道，就是有一个人就那样嘛，有一个人的马不见了，然后马不见了以后，他的邻人就说：“哈，好可怜哦，你的马不见了，等等之类的。”然后就要去当对，后来跟他儿子有关，对，就是延续下去，对，应该是那个马不见了以后呢，他说啊，没关系啦，反正马不见了就不见了。然后就后来隔几天呢，马带回来了一群更新认识的马朋友，所以说哇你好棒哦，就是你那个马怎么带回来这么多马，这样子很开心这样子。就下一段呢是他的儿子很开心，就是骑马出去玩，然后腿就摔断了，然后说哈你好可怜，你儿子都腿摔断了怎样，他说没关系啊，腿摔断了。然后接下来就说国家要征兵去当兵，对，他的儿子因为腿摔断所以不用去当兵，所以故事是这个样子啊。最后的总结是蛮正向，可是中间发生了蛮多不好的事，痛苦的事情。对啊，所以 Howard 你自己在不管是疫情期间好了，还是人生当中，你觉得你是一个腿断过的人吗？这个阴暗的人吗？就内在有很多的秘密跟黑暗的人吗？秘密跟黑暗，我觉得好像很常给人这种感觉，但我其实只是想的比较多而已，然后我觉得我情绪也比较多这样子。对，其实我觉得有时候会蛮常会给人这种可能比较阴暗的气氛，但是我觉得，但也还好。我个人觉得还好。你容易哭吗？容易哭吗？我其实不容易哭，就是很多的东西在胸口，在脑中，然后很多画面。对，而且我上一次哭好像写歌写到哽咽。哇，对，被自己感动啊。我觉得不是，是我觉得有点像我在写狼的时候，可能就会有点就没有人了解我，对，没有人了解我，怎么办啊？那你在录音室，你录那个我，你有试很多个版本吗？哪一种狼嚎这样子？你有试 Elva 版本吗 ？Elva 是怎样？版本是这样。超低的，我没有好好笑。那你有试很多吗？还是你就是顺着感觉录个差不多就觉得好像可以用？我那天其实感冒，录狼的时候感冒，对，然后那个时候啊呜啊呜试了，其实试了2-3个版本，有轻的啊呜啊呜跟啊呜啊呜，就是有很多不同的情绪，然后我只有选了一个中间到不行的一个情绪，就是原本是轻可能很多，然后再就是它是一个很诡异的，怎么会被教出来？可是他做的其实没有错，就是我们那时候是真的是录那种很细节的那种，对，去听听看这样。现在我们听到这首歌曲呢，叫做《缓缓》，然后呢，也是其实有感觉到啦，你都很喜欢想要做出一个反差，可能一开始音乐前面竟是这样，可是中间听起来就哎呦录不出来哦的那种感觉。来给我们介绍一下《缓缓》这首歌吧。《缓缓》这首歌在今年初发行，然后
我那时候写这首歌的时候啊，其实比较多是在想说，我那时候是看到一个图像，这个图像是我不知道你知不知道有一个东西叫土地反转嘛，就是它是一个楼梯，然后它下去，然后越来越下去，然后它好像到最底的时候，它又是最上面。OK， 然后我就有视觉的错乱，对视觉的对，就是视觉的一种拼图，错觉这样子。然后我看到这个图的时候，我就觉得这首歌也很像，我会觉得说我一直在可能做音乐，或者是一直在做这些事情，我一直在想，这些事情对我来说的意义到底是什么？然后或者是说我做的这些东西有没有机会留下来？对我比我强的人，比我更有才华的人大有人在。那我的作品究竟我要赋予给他什么样的意义？对，然后一直在想这件事情，然后刚好那段时间又很累，对，然后所以我就选择用这种比较节奏感的鼓。来把这种用调皮、比较叛逆的这种唱法跟方式去把这个情绪给抒发出来。对。在这张专辑当中呢，还有一首歌，在歌名我就觉得很有趣，然后我不知道这个歌名是从何而来，但我光看歌名，我想说，是 Games of Thrones 吗？那个权力的游戏吗？还是幽人神谷呢？那一首歌叫做《无垢》，Unsolid。那你觉得我想听创作者那时候为什么会写了《无垢》这首歌？这首歌你有喝过斯乐冰吗？有。你有喝过？我活得够老啊，那是我年代的东西。是啊，对啊，这是我们小时候，这是我们小时候热爱的东西，我也很爱，但他现在对很少。你如果认识我太太的话，她会非常开心跟你很有热情的讨论这个话题。她是斯乐冰的爱好者，我也是。她现在是会为了斯乐冰在哪几家店有，她会特别去那边喝。拜托推荐给我在哪？我等一下就要去。就是我那时候意识到，就是斯乐冰不见的时候，就觉得有点失落，就不是失落，没有那么夸张，就是愤怒，就意识。我没有这么那个，就是我意识到这件事情不见。然后我记得我大一大二的时候，因为我很常去北海岸，跟我朋友骑车，然后我们都会坐在一间 7 卡在那边，然后就卡一整天，从下午2点可能卡到晚上6点这样。然后总之我们在我大学的那段期间，其实经历了很多事情，然后拥有很多美好的回忆在那个地方。我大概去年再回到同一个地方的时候，我发现那间 7 不见了。然后我其实有点不太知道怎么对这件事情。我不知道怎么去面对，不是面对，就是不知道怎么有这种情绪，我不知道怎么去解释这种情绪，所以我就写了这样的歌。然后我那时候印象很深刻的是，我往上看到天空，其实我发现都是累积的，就是不管是好的回忆，或者是这些已经不见的东西，我觉得这些东西好像都被存储在一个天空的某个地方，因为我看到天空的时候，我还是可以想起，其实曾经我们在这边有很多很美好的回忆啊，或者是很美好的记忆，就是一些东西这样子。对，然后我觉得那些东西没有不见，他们只是换了一种形式，然后被存储在天空上面这样子。对，就算地上的东西会一直变，一直流失，我觉得还是会存在在我们的心中。对对对，然后就其实我其实因为我很年轻，所以我觉得我也第一次碰到可能这么就累积到一个程度是第一次碰到这种状况，这种情绪，对，所以我也很难去说这是什么样的一个感觉。OK， 所以是那时候天空的画面就浮现无垢。你不要再问问题，因为我们要结束了。对呀，看看。我们今天要谢谢 Howard 李浩伟带来他的。